现在就下载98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回到今天的一周国际焦点，在我们现场的是淡江大学国际事务与战略研究所副教授李大宗李副教授，同时呢，他也是中华战略前瞻协会的理事长。那也非常欢迎 YouTube 的朋友们一起来收看直播。李教授早安，父亲早，各位观众各位听众大家早安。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美国呢在国会在上个礼拜呢通过了这个2022会计年度，就是明年的国防授权法。这个国防授权法，其实这跟他们的预算制度有很大的关系哈。那在台湾，我们熟悉的预算制度是行政院提了预算之后送到这个立法院，那立法委员是不可以增加预算的哈。那么然后呢，最后呢，这个立法委员删减减之后呢，这个预算然后才开始执行。但美国的预算不一样，美国的预算都是由国会议员自己提出来的，而并不是由行政部门提出来。行政部门是要提供给国会议员，让他们提出这个预算。是，所以这个国防授权法基本上是一个明确规定哈，美国新的会计年度国防部的年度的预算支出还有政策，所以它是非常大的一个内容。而且从1961年到现在，每一年都用这样的方法通过。那里面规范的东西非常多。那首先这个法案它有一个过程，就是7月8月参院众院先分别通过，那最后再有一个协调一致的版本，是12月7号众院通过妥协的版本。那8号参议院是88票对11票也通过，最后是两院协商的版本。那最后送给这个拜登总统，由他签署。那里面东西非常多哈，总共他牵涉到金额是天文数字7680亿美金。关于美国这个国防部建军备战，还有跟海外的一些合作伙伴的关系。那里面跟台湾比较有关的是所谓的叫做太平洋贺主倡议，或是太平洋威慑这个倡议。这不是第一次，其实去年版本就有。那里面提到是大概要拨款大概是70亿美金。看起来不多就是占整个总预算的不到1%，但是里面提到很多美国要如何跟印太地区里面的伙伴协调合作，增强大家的防卫的实力。其实不言而喻的目标还是一样，是在中国大陆。那这里面是很重要。但还有一个叫做欧洲倡议法案，那这也是从2014年这个乌克兰这个克里米亚事件之后其实就有。那里面这次也特别提到说要拨款3亿美金。要去帮忙乌克兰，包括武器装备、训练等等。那大家对台湾来说比较关心的是，台湾到底有没有跟这个国防授权法有关？其实历年来都有，但是里面真的占它这个上千字的这个无字天书里面，比例是非常低。那今年是1246条到1249条，那里面内容其实大家都很熟悉，因为过去几年都有类似的一些讲法。那很多还是国会的意见，那其实要看行政部门要怎么做。比如说里面大家最关心是再度的邀请参加明年的这 RIMPAC 环太平洋军演。那其实这不是第一次，因为最早在2018跟2020的国防授权法就提到，但最后美国有没有邀请？其实并没有邀请。那因为这个 RIMPAC 是一个，它最早是1971年就开始的演训，环太平洋演。那当一开始1971，对，那从74年开始才是2年一度。那它的是应该是这个地区里面最大规模的军演。那以2018年为例，参演的国家45国，是美国的印太司令部做主导主办。那参演的水面舰只45艘，还有5艘潜舰，总参演的官兵各国45000人。那台湾其实今年已经是第3度受邀，但过去并没有。第3度国会建议，所以并没有行政部门并没有真正邀请。那一个对比案例就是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是在1998年就成为观察员，他第一次受邀是在奥巴马任内，就是2014年。当时他们这个中共海军是浩浩荡荡4舰4艘船1100人。那是他们还在水乳交融的时候，奥巴马时期。2016年第2度邀请当时是派遣了5舰，也是1000多人。那2018年在川普任内其实第3度受邀，但受邀之后没有多久，那个川普的行政部门取消邀请。那主要当时美国给的理由是还是在南海的批判北京说你这个吹沙造岛、填海造陆还有岛礁军事化，所以也很尴尬，就把已经
邀请出去的又把它收回。那所以这一次大家是看台湾的状况，但是我看有政府的官方都讲乐观其成，但是真的几率怎么高，我觉得还未必。那我们可能还是比较审慎务实吧。如果能够有观察员先开始也就不错。那还有一些，所以先不用讲参与，你觉得能够有观察员就很不错了。对，就是逐步的参与，这个可能比较务实。对，因为中国大陆也是1998年先从观察员开始，对，然后才真正有到受邀。那里面还提到很多的一些，比如说对于一些政府行政部门的呼吁跟要求比如说要增加双方的国防合作啦，强化台湾的自我防卫能力啦。其实这个版本在去年。这个2021年的国防授权法也非常的类似，就一模一样，几乎是一模一样提供台湾的评估防卫的报告加强台湾发展不对称的战力，而且在法案生效后180天要求五角大厦跟国会做报告，所以这些其实对比去年这个状况是几乎是差不多。但如果去年的话这2021年的 NDAA 国防授权法还有一个小插曲，其实当时的川普是否决的。就是因为里面有所谓的端正通讯法，川普认为说这230条你都没有删，然后给予那些大陆的网络公司这种言论的这种免责权，他因为这个而否决，但是很快在1月份参众两院就分别用2/3多数再把这个法案再把它重新的通过，所以这是当时的小差距。所以第一个是 NDA 里面的东西是很多是重复的，那它是过去以来都是这样子，但是国会的这些意见是不是能够真正落实，其实要看美国的五角大厦行政部门很多跟台湾相关的东西。那 RIMPAC 是个指标，对。这个指标呢，其实我们就比较务实的先从观察员来观察起，因为前面2次国会已经通过啦，也这个附带的提出来了，就是说建议说你可以邀请，但是已经2次都没有了，那这第3次所以这个就听听就好了哈。不过接下来我们这个话题其实还蛮重要的，那就是美国跟伊朗，就美国以及还有包括了这个英法德，然后欧盟还有这个中国大陆跟俄罗斯都有就是安理会的成员国，再加上德国跟欧盟跟伊朗的这个核子武器的这些相关的协议谈判。其实这个是拜登上任之后一个很重要的跟川普不一样的政策，但到目前为止已经第7轮了，还是谈判触礁。对，这是又是触礁。其实第7轮谈判其实最早它是在11月29号开始，但是我们当时有印象，他开了5天之后就暂时宣布休会，也是因为伊朗说这大家意见是瞧不拢的。那其实说来是这个，因为我们知道这伊朗核子谈判是在川普就任之后，他把他一手给毁弃。那对于之前的奥巴马民主党政府而言，这是一个他很重要的外交遗产。那当时的拜登是副总统，跟这个事情相关。那拜登上台之后，当然美国的这个新政府的主要意见是希望能够恢复，但是美国目前的方法是退在比较2线，它是由这些安理会其他的成员国，还有包括欧盟，直接跟伊朗去做谈判。那这谈判，这其实也跟伊朗现在的强硬派根本不想要跟美国谈判有关。对，他的谈判新的上台的总统比较强硬，所以后来有终止。到第6轮的时候，大概是在6月底的时候就终止。那好不容易恢复到第7轮，其实卡的地方还是一样，就是双方互相指责。那伊朗的话就是说，他有些他的条件，他说你要先解除对我的制裁，那尤其是我现在有很大比例的这个资产是被冻结，而且美国其实非常的严厉，他对于伊朗制裁内容包括特定的产业，能源、汽车、航空、港口经营、船运、造船业，还有特定的货品，主要就是禁止各国向伊朗进口石油跟石化产业，这是掐住了伊朗的脖子，就是你既没有裁员，然后呢，你的必需品也不让任何国家运到你的国家去。那还有包括金融制裁，就是制裁跟伊朗进行任何金融交易的各国政府跟银行，所以他是掐住了伊朗。所以伊朗现在当务之急就希望拜登先放手，你先解除，我再做我的承诺。但是在这整个谈判过程当中，其实 IAEA 有很多的警告，就是可能是伊朗有点故意，就是说，比如说在12月初的时候，他认为说发出警告说伊朗有些新的动作，浓缩有一些活动的重启是非常可疑。那还在6月份的时候也很有意思，这是 IAEA 说，我之前在我们在伊朗卡拉季地区的核电厂，我们是有监控这个摄影
设备的，但是在6月23号的时候，镜头故障，画面跟数据消失，到目前为止都没有解决。所以在这次谈判过程当中，伊朗对外面释放讯息说没有问题，我把它重新装置，而且他甚至在指控，就是说这后面是有骇客，而且骇客可能跟以色列相关，这是伊朗单方面的讲法。但这是伊朗对外释放善意说这个没关系，我把新的设备弄出来，你可以进来做实际的查核。那但是美国包括像美国的这个国安顾问，他对伊朗的批判还是很严峻，他说你还是在做两手。所以目前是双方的交锋，可能这个暂时终止之后，也许在一阵子时间之后会重新上谈判桌，但短期之内看起来都没有机会了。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节目现场。欢迎大家回到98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在我们现场的是淡江大学国际术语战略研究所副教授李大中李副教授，也非常欢迎 YouTube 的朋友们一起来收看直播。好，李副教授刚刚提到伊朗的第7轮的这一个核谈判，现在看起来又触礁了，所以拜登在跟伊朗之间的谈判看起来短期之内不会有任何进展了。很难，尤其现在美国也进入到这个假期季节，可能要再等一阵子。对，明年会有机会吗？因为明年就要进入选举了耶，很难判断，因为明年就期中了，好快。对，川普任内就已经1年就过了。对，我现在看到一种说法哈，就是有一个评论是这样子，就是因为这里面这个EIA 不断的警告说，伊朗还在不断的将它的浓缩铀的这一个浓度提升，还在提升当中。好，那现在已经提升到了20%了。好，这是一个临界点。当然要做成核武器，还有很大的一步要走。可是现在看起来，你这边不解除制裁，他那边的浓缩铀就继续的往核武的方向继续的前进。好，那么反正对于伊朗来讲，经济再坏也就是这样。你制裁也那么多年了，对不对？哈，那现在可以跟他买油的，比如说中国大陆跟印度，其实就避开美元机制，还是继续的跟伊朗买油，所以他继续的还是可以卖油，只是他有一些东西禁运其实要买进来变得很困难。那么，所以伊朗不会退缩，因为他现在是强硬派。那么，中东跟伊朗敌对的国家，现在反而就这里面分2大块，一块是以色列，它是因为这个种族的关系，好，宗教的关系。但是另外一派，它也是伊斯兰教，但是它是逊尼派，跟伊朗的什叶派不同的，比如说沙特阿拉伯跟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他们的现在态度是，既然你美国跟伊朗就是谈不成，而伊朗眼看着在这个谈不成的过程当中，恐怕就会发展成核武国家。那既然是如此，他们选择跟伊朗对话。就我既然没有办法依靠你美国人，那我干脆就选择跟伊朗对话，或许对我反而有保障。对，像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已经在跟伊朗改善关系，从今年4月份开始恢复了大概4年以来的一些直接的对话。所以这里面也是各国有一些各自的一些外交的合纵连横，去改善跟伊朗的关系。那像有些国家还是在改善跟以色列的关系，比如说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也跟以色列破冰，那沙烏地阿拉伯也跟卡达破冰，那沙烏地阿拉伯跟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跟土耳其也改善关系，所以这里面非常复杂。但我觉得一个有趣的一个案例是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跟美国的一个关系，就是大陆讲阿联酋。它因为最近有个案子叫做 F-35的出售计划，那是美国在川普任内他一个大中东和解下的一个政策的附属产物，就是他要出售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F-35 50架还有18架的这个 MQ-9B 的无人机，它是一个天价，就是230亿美金，这是川普任内所定的案，但是从拜登政府上台之后就有一些变化，他要求说重新审议这个案子。他主要的一个想法是说你要有一些很多的附带条件，所以让最近的美国跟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有一些争议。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在前几天说我暂时终止跟美国的谈判，因为美国的要价太多。那美国最在意的地方在哪边？大概有几点。第一个是我的附加条件是因为 F-35是美国最新锐的科技装备，
在中东地区目前只有以色列有。那如果出售给你的话，美国要求说你要做出保证，或者我们可以做出一些限制，你不能让这个设备技术转移到第三方，尤其指的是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第二点，我这授予给你先进战机，也要限制你的用途，因为我们知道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跟沙烏地阿拉伯在之前曾经去介入这也门的内战，这点是美国一直有意见有反对。那第三个就是说，刚讲的以色列的一些问题，但是这些美国所担心的条件，其实有些地方已经慢慢不成立了。比如说这个 F-35无人机用于他国内战，那我们也知道沙烏地阿拉伯跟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已经停止介入也门的内战。这一点其实就是对，沙烏地阿拉伯跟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呢，跟伊朗和解的很重要的一个关键。没错，对，因为所谓的也门内战其实就是代理人战争，逊尼派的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跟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然后呢跟这个什叶派的伊朗，其实在也门的内战其实就是代理人战争。所以当沙烏地阿拉伯跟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不介入，其实就是对伊朗释出的一个善意，是一个友好的善意。那所谓的以色列的安全威胁，因为刚刚讲，目前中东地区只有以色列是最早配发 F-35战机的，其实这个忧虑也已经暂时缓解，因为沙烏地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跟以色列的关系已经在解冻，而且已经建交了，已经建交，而且是承认它的主权，而且不久之前以色列的总理才出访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所以这些疑虑其实都可以排解。最后说，剩下最重要美国所关心的，可能还是后面的一些美中的角力。因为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跟中国大陆关系其实近来是比较紧密。他的理由就很简单，就是你阿联还在用华为的5G， 对，5G 我就不要卖给你。他那时候要求阿联酋说，在我们 F-35交给你的2016-17年之前，这事情要解决掉。就你 5G 的契约设计，对。要全部取消，全部拆除。那这个东西让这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当然是不高兴，所以最近有个动作，就是因为那个花费很大，那这个就是一个你在两边之中，你要往哪边站？美国的施压很多，而且他也对他企业施压，就是说要求你不能成为我们在制裁伊朗的时候你一个我们的破口。那同时我们也知道说，目前来说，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疫苗目前是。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一个主要的一个使用的疫苗来源，所以都很紧密。那包括2020年去年中国大陆跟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贸易额已经是到美国的2倍，所以美国所关切的地方是两边在趋近，你跟中国大陆关系。那其实前几个月还有一个新闻很有趣，当时我看这新闻还不太知道它的来龙去脉，但这一次比较明显，就是根据美国的情报，中国大陆的中远集团在阿布达比以北的哈里发港有新建一个商用货柜码头，周边有一些可疑的新建活动，是美国这讯息是美国漏出去的。那有一些军事用途、军事物流中心可能跟中国大陆相关，所以这个是在美国的施压之下，在12月9号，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政府正式终止相关的设备的建设，而且美国当官员还到场去查看，所以后面隐隐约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之间角力。那讲回刚才的 F-35战机，其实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最近有一个动作，就是在12月初法国总统来访的时候，他宣布说我们正式有个新的这个飞机的成交，就是大概用190亿美金的大单这个大合约采购法国达索公司所生产的80架标风战机，是取代目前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空军里面主力机队之一的幻象2000。这一个其实就我买法国的战机，然后告诉你美国，你如果在这么多的条件的话，我就不买你战机。对，它是个姿态，其实压力，对，它是个姿态，是个重要的姿态。因为其实这两笔应该是分开的，但是我先跟大家讲说，这个案子已经成型。那美国的谈判 F-35，你对我施压这么重，我暂时先退到旁边，那看最后能够怎么样去做。抵消一些美国的压力，所以而且各位想一想，最近美国跟法国的军工产业其实斗得很凶对啊，是在澳洲的这个斗，然后呢，在希腊其实好像也有一个案子，也正在彼此之间争夺当中。然后现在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这个，它是一个军火大买家，我觉得影响是大的。对，因为他要替换的目前就有的机队，其实这两块应该军购应该是分开来看，但他透过这样的也是一个姿态的展现。照理说不会影响到 F-35，但是还是可以看看后面。不过我觉得对美国来说，如果 F-35不卖给阿联的话，
其实冲击太大，因为 F-35他们整个研发经费太昂贵了，是那根本其实是负担不起，所以为什么要有很多联盟国家一起来参与？对，当初其实连筹钱的时候都各国参与的哈，所以少了阿联这个大金主，对于美国的军工产业来讲，影响冲击太大。我觉得到最后呢，重点是阿联一定会买，但重点是双边谁退让？对，是美国退让呢，还是阿联退让？是，我觉得现在看起来，可能逼迫美国退让的可能性稍微高了一点点。哈，对，好，这个是值得观察的后续情势。那么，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沙烏地阿拉伯，还有以色列跟伊朗，以及邻近的国家，因为邻近的国家都会受到这几个大国的这个行动的影响，现在正在剧烈的变化当中。好，那我们接着再来看到，其实现在欧洲最关心的是乌克兰的情势。对，俄罗斯跟北约呢下出了红线，但是这个红线北约能够接受吗？乌克兰的情势有机会缓转吗？目前来说，其实我觉得普丁的政策基本上成功，因为他用一个压力测试，还有战争边缘策略，所以逼迫拜登跟他先视讯对话。那视讯对话之后，那拜登还有很多跟盟国的一些动作，比如说之后跟乌克兰总统通话，再跟北约东线的国家通话，来稳定军心。但是俄罗斯其实还有一手，就是他前阵子透过这个俄罗斯的副外长，向北约跟美国提交了所谓的双方安全的一个俄罗斯的关切的草案，还有里面就是罗列了俄罗斯所关切的所有重点，其实是琳琅满目。它的开价非常的高，而且它是透过副外长，它不是透过普丁总统本人，也不是透过外长，所以它有一个回旋的空间啊。但是你可以看这几个，基本上美国都很难，因为有些是打中要害。第一点，美国要拒绝承诺让乌克兰等前苏联国家加入北约，这个美国讲得很清楚，这个大概不关俄罗斯的事，我们自己判断。第二个还要求这一点呢，我稍微提一下，就我看过一些战略报告提到，就是其实俄罗斯最在乎的就是这件事情，就是乌克兰。那就所有这些前苏联国家对于俄罗斯来讲，其实是安全的前线。对，那北约是以跟苏联的时期跟现在的俄罗斯军事相对最重要的武力组织。没错。如果你的武力组织直接进到我家门口的话，对，我会视为这是最严重的安全挑衅。是，这就是这条底线，看起来美国最难接受，是说我没办法书面承诺你。对，但我认为北约国家恐怕已经感受到，不会接受。其实短期之内，他们恐怕很难让苏联的前国家加入北约。没错，因为其实北约在冷战结束之后有3次的东扩，其实这3次东扩里面，包括最早1999年，他收了捷克、匈牙、波兰，在冷战时期都是苏联重要的一个伙伴嘛。04年那一次有9国，包括罗马尼亚和波罗的海3国，17年2次。所以北约从冷战时期，所以我们稍微休息一下，这几次的东扩会造成苏联很大的俄罗斯很大的压力。欢迎大家回到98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在我们现场的是淡江大学国际事务与战略研究所副教授李大中李副教授，也非常欢迎 YouTube 的朋友们一起来收看直播。好，副教授，你刚刚提到了俄罗斯对北约提出的清单，对，这是由他的外交部副部长提出来的，先漫天要价嘛，对，漫天要价。那我的层级比较低一点，其实就给予这个转圜的空间。我第一点就是北约，你不可以再东扩到我的前苏联国家，不能到我家门口了。那你刚刚提到北约的3次东扩，其实那3次东扩，是怎么样子来看待这3次东扩？俄罗斯的解读跟欧洲的解读？对，因为我们如果回想到1990年代，当时苏联刚瓦解，其实俄罗斯的国力是弱的。那所以一直到现在，其实对于俄罗斯心里面的想法，因为我们常常看到，包括像拜登、川普政府都会说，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你是修正主义国家，你不满国际的现状。可是也有一些说法啦，就是从俄罗斯的角度来思考，其实真正修正主义国家可能是美国。因为当时利用这个苏联瓦解之后，俄罗斯国力衰退，所以真正在步步进逼，那把这些很多国家纳入欧盟、纳入北约的，其实是西方国家，包括以美国为主导的北约。所以这样的状况造成说他心里的安全感是非常大。所以在这次的清单里面，其实真正的重点就像刚才凤馨所说的，真正在乎的是乌克兰。那甚至还有说，不应在非北非的国家、非北约
的前苏联国家建立军事基地，或是展开军事行动，建立双边合作，这还是指的是乌克兰，因为乌克兰目前是非北约的成员国，对，但是美国虽然没有在里面真正的有这个北约的盟国的关系，但是美国出售军火，有一些训练跟合作跟情报交换，这在他们也讲，但是它里面其他的要价基本上大概北约不会甩它，比如说不应该在本土之外部署核武，那怎么可能？美国在北约盟国里面，包括比利时、德国、意大利，甚至土耳其都不有部署核武，还有不得派遣什么军舰、战略轰炸机，什么在其他国家部署什么中短程弹道飞弹，所以它的清单是洋洋洒洒。但是美国也知道，北约也知道，你真正在意的是乌克兰。现在的状况就是，的确短期之内大概不会接纳乌克兰，但是美国跟北约要呈现出来姿态是不是你说不行而不行，而是我做了一些综合的考量。所以很有趣的地方是，面对这个清单瞒天要价，北约跟美国的苏利文国安顾问都表达，他们讲法是说可以讨论，欢迎这双向道的交流，但是不是你对我有忧虑而已，我对你俄罗斯的很多军事部署啊，包括这个卫星测试的卫星部署飞弹，什么发动讯息战、假讯息，要谈大家一起谈，所以不是只提你的关切。所以这后面很有趣，就是还是一个在较劲。那我们知道上礼拜我们在节目中有提到，是拜登也是老实说，因为面对记者新闻，他就是说，如果真的被攻击乌克兰，美国会怎么做？拜登讲的是严重后果。经济制裁、外交制裁，那现在但是强调军事不介入。军事不介入，那这一次是英国也老实说，因为 G7 刚开过峰会，也在警告俄罗斯，如果你乱动、轻举妄动，重大后果，攻击乌克兰。那英国的首相强森说，他也被问到，他是说，假设有这样状况发生，英国跟我们的盟友极不可能会出兵介入。那英国的这国防部长华勒斯也说。他讲的话，他说我们不应该欺骗他人说我们会出兵，而且乌克兰也很明白知道这一点，所以目前英国能做的是一起跟盟国协助乌克兰的军力的建设，假设有事情发生，我们就外交制裁跟军事制裁。所以现在的困境或是真正的现实是，乌克兰非常倾向西方，几乎把他的这个身家性命希望能够绑在北约盟国、欧盟跟美国的身上，但目前他所能得到的承诺大概也就是这样而已。因为美国如果宣布不出兵的话，以美国为主的北约就很难出兵。对，那英国又这样子的表态，所以他们可能能做的就是我会给你更多的武器，对，装备。那当然比台湾好的是他们给的武器其实是免费的，好，不像给台湾的武器基本上台湾都必须要用买的，好，要出高价来买。那我可以给你很多武器，但我绝对不会帮你打仗。那这一点当然后续能不能？那可是问题是，那俄罗斯跟这个北约所提出来的这个清单，它的谈判的结果能不能解除现在的乌克兰危机？这是短期之内我们恐怕都很难判断的。但是应该是这样。目前来说，北约包括美国还是会跟乌克兰跟俄罗斯进行这种高峰的对话，所以到时候里面会这个交涉谈判重点，因为双方会把互相的关切提出来，那可能会有个模糊的共识。那最后我觉得北约还是短期之内是不会接受乌克兰，但有可能假设有个大概的状况之后，往好处想，最好状态是目前在边境上的这个俄罗斯频繁的调动，或者一直在这个做这种宣传战、心理战，明年有可能会攻击乌克兰，这样的剑拔弩张可能稍微可以缓解。那目前就是很多人把乌克兰跟台湾对比了，就是说在昨天是安倍晋三把那个乌克兰跟台湾做对比，常常在做对比，一边是中国大陆，一边是俄罗斯，那后面其实就是美国。对，好。那么，德国的新政府呢，其实上台之后，究竟他的外交政策如何？他的外交部长有他的外交政策，但是他的总理肖兹，特别表达了他们的外交政策，看起来是要延续梅克尔的外交政策，可是这就跟他绿党党主席他的担任的这个外交部长的这一个政策就不太一样了。那这个联合政府在对外的关系上面，会不会出现因为内阁然后政党不一而导致对外关系上面的政策不一呢？对，我觉得需要磨合哈，因为这个肖兹这个新的总理，他是在12月15号首次在国会进行报告，其实它里面谈的东西很多，大部分是内政，
但最后10几分钟谈外交，那当然外界关切是你对中国大陆的表述。其实他的表述方法对比于这个12月7号当时红绿灯对3个政党的联合执政协议，他的口径是比较软的，比较松的，所以的确跟目前的绿党的这个外长的讲法是有所差异。因为目前的外长是贝尔伯克，他是绿党的共同这个领导者，他常常在讲价值外交，而且在那时候的3党共同协议里面，他指的是中国大陆是德国的体制竞争对手，这都是比较严厉的讲法。可是在昨天的讲话里面，萧兹讲话里面，他基本上在讲的是我们正视中国大陆的挑战，我们对我们的中国政策要建立在一个真实中国认识的基础上。但他后面的讲法就提到很多又竞争又合作，所以听起来我会觉得有点类似于目前拜登的讲法，竞和和，但是不会有不再谈对抗，对，不再谈对抗，所以用字遣词是比较柔软一些。那他也说，我的确会在一些人权议题上，我还是会该讲则讲，但是在气候变迁、人权、疫情、军备管制，我会跟中国大陆保持合作。贸易竞争他说免不了，但是是建立在公平互利而且是规则的基础上。那这一点其实就是美国的讲法，那反而是那个外长比较强势的就专注人权民主价值的这样的讲话，在萧兹的内容里面比较少一些。其实要注意，就是他们的对外发言呢，其实有3个层次啊，对抗、竞争、合作。那对抗当然是最严厉的哈。那其实拜登现在已经不讲对抗了，已经讲竞争合作。那先讲竞争还是先讲合作，其实也很微妙哈。看起来萧兹是先讲合作再讲竞争，那拜登是先讲竞争再讲合作。当实际的作为，他们可能就会 case by case， 这个点是我们可以观察的。最后其实昨天呢有一个最新的发展其实我在跟李副教授在讨论题目的时候呢，还来不及罗列这个题目。其实真的没有注意到，那我必须说这件事情其实还蛮重要的，那就是南美洲的铜矿大国智利，那么总统大选第2轮投票呢，年仅35岁的这个学运领袖当选了总统，那他是强调左派的一个思想，包括了这个社会福利，甚至于他还包括了有一些铜矿，他希望能够收归国有公司来经营，国营，然后改为国营。那这是一个非常剧烈的一个变化，你要注意就是对我来说，智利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国家，因为它在南美洲呢，它有其实它过去这段期间的右派执政，它是一个新自由经济的典范国家。从新自由经济角度来讲，市场开放，然后全球化，然后呢，这个讲究的就是这个没有白吃的午餐。但是它因为这种政策而导致的贫富差距如此之大，过去这几年有几个抗议事件，最终促成了35岁的学运领袖当选总统。整个国家会不会就因此向左转？而如果智利向左转，对于全世界的经贸体系会产生什么样的冲击？我们还要持续的来观察。我觉得这是一个还蛮重要的一个改变。非常谢谢大家。